它能够呢还原到我们酒店制作的95%以上，非常非常的没有任何的难度。蒜香排骨啊，大有来头，我亲自带着团队到他们食品厂去考察过的，来自于我们扬州，完全是根据我的要求去做成了这款的蒜香小排。味道加了飞起来，做法呢其实非常的简单，哎，油炸，它能够呢还原到我们酒店制作的95%以上。来，切一点葱花，烧一点油，把油温呢烧到大概5到6成，把蒜香小排来放到油锅中，炸个7-8分钟就 OK 了啊。等到一表皮结壳了，来拿筷子稍微的拨弄它一下。我把它一块块的撩出来，撩出来了也可以直接炸好就吃了，不用再加任何的调味料。然后呢，锅中把那个葱煸香啊，把葱逼香，然后呢把小排放到里面，怎么样，不需要调味了啊，放点葱来把它煸香。在出锅前我们放一点炸过的蒜蓉，所谓的金蒜，张本，非常非常简单，没有任何的难度。好的厨房，你的厨房百科。